我们一起体验一下饭店洗碗是怎么个流程。首先用完的餐具扔进去，先浸泡，这是45度的温水哦。这么庞大的气泡，你看高的时候有20多公分高，45度的温水把你的油泡掉，把这个残羹剩饭随着这个水流周而复始的循环到这个接纳斗里面来啊。下班的时候我们把这接纳斗倒掉就可以了。浸泡8分钟之后或者10分钟之后，它基本上也没有油了。只要不是烧焦的餐具，基本上到软掉了。涂完渣之后，就把它拉到这个 S6里面的。我们再经过65度的热水给它搞45秒，中间再停3秒，再90度的热水再给它搞12秒。来，兄弟们，你觉得这个碗 O 不 OK？反正我吃饭不用它。